超级汽车。风沙中的对决。背了火，开心火，你们急着找我是什么事儿啊？我们收到了一段求助影像，你看。哦，远方的勇士啊，请你帮帮我们！有个机器怪物破坏了我们的防风林，现在沙土吹得到处都是，天空被黄沙遮蔽，村庄被黄沙侵袭，整个世界都将被黄沙吞噬！组织你们快点来吧！哥哥，树木对环境的影响很大吗？树木能抵挡风沙，净化空气，还能控制水土流失。那要赶紧阻止奇奇怪物继续破坏。你们放心，我会抓住他的。看你的了，雷克警长。警车雷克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。今天的惊喜道具是沙地滑板。时空跑道开启。超级汽车出动。嘿嘿！哎呀，走开，走开！嘿，快住手！雷克警长，怎么哪儿都有你啊？麦特博士，你又在搞破坏！嘿嘿，我的实验需要很多的木头，快让开，别来妨碍我！站住，别跑！战斗警报声响起，警车全速出击，大坏蛋你别想跑，风沙风沙吹呀吹，坚持坚持不后退，冲锋吧，超越吧，加速加速，终于抓到你。我破了！哇哈哈哈，吼吼吼！哇哈哈哈，吼吼吼！我要放你斗气，我有强壮的手臂，咔嚓咔嚓咔嚓嚓，树木全倒下，别想阻止我！这些木头都是我的啦！想要吗？来追我吧！跟着我的节奏，隆隆隆隆加速，左，右，滑滑滑，飞，滑板带我滑呀滑，越过沙丘飞呀飞，勇敢去战斗。这是对你的惩罚，哼！以后这些树苗就靠你们守护了。感谢你，亲爱的雷克警长。我们一定会让这些小树苗长成大树的。嘎吱嘎吱怪。最棒的探险队来了！我是队长，我是二队长，我是三队长，出发！我有点害怕。要
们的探险就到这里结束吧。有我在，你们别怕。有怪物！救命！森林里有怪物，好可怕呀！小心！雷克警长，我们在森林里看见怪物了。别着急，跟我说说那个怪物长什么样。那个怪物会发出嘎吱嘎吱的声音。它好像有8个，不，10个脑袋，还有5只眼睛、6条腿。天哪！森林里有个嘎吱怪，长了10个大脑袋，20只眼睛，80条腿。雷克警长，大家说的是真的吗？听起来好夸张呀！哦，嘎吱怪，看来我必须去调查一下。警车雷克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，超级汽车变身。今天的惊喜道具是机械剪刀手。超级汽车出动！嘎吱嘎吱找一找，嘎吱嘎吱找一找，10个脑袋8只脚，怪物真奇妙。第五找一找，第五找一找，京剧树枝绕呀绕，怪物没找到。快使用惊喜道具吧！咔嚓咔嚓剪一剪，咔嚓咔嚓剪一剪，小心别摔跤，森林里面很危险。咔嚓咔嚓剪一剪，咔嚓咔嚓剪一剪，嘎吱嘎吱出现了，跟着目标向前跑。咦，这儿有一间木屋，嘎吱怪住在这里吗？嘎吱嘎吱，你们别害怕，嘎吱嘎吱是我生锈啦，嘎吱嘎吱车轮转不动，嘎吱嘎吱我不是怪物。原来是汽车老爷爷。让我们帮你修理一下吧。咚咚咚咚，锤子咚咚响，刷刷刷刷，油漆刷一刷，咕噜咕噜，轮子转呀转，哐哐哐哐，嘎吱响是啦。哦，谢谢你们。呵呵，我感觉自己年轻了10岁。不客气。好了，我的调查结果是，森林里根本没有嘎吱怪。嘎吱怪又来了。看来他才是嘎吱怪。不孝的观众，观众朋友们，接下来我要表演今晚的压轴节目——魔术秀，大变活人。大家请看。哦，他们要做什么？接下来就是见证奇迹的时刻，3、2、1，变！哇！
找开心虎去哪儿了？我在这儿呢！哇，好高呀！太精彩了！哈哈，演出成功了！每个人都笑得很开心哟，看来大家对我们的表演很满意。等一下，奇怪，树懒先生怎么不笑啊？难道他不喜欢我们的表演？树懒先生，你为什么不高兴啊？你不喜欢我们的表演吗？不喜欢？天哪，果然是这样！马戏团是一个充满快乐的地方，可我们却让树懒先生失望了，这可不行！树懒先生，请再给我们一次机会，我们一定会用更精彩的表演，让你露出最开心的笑容。超级汽车准备升级，这一次我可要拿出真本事喽！超级汽车变身！今天的惊喜道具是搞怪演出服。超级汽车表演开始！灯光好闪耀，烟火很美妙，这里的表演真热闹。一起唱一唱，一起跳一跳，一起开心哈哈笑。踩踩大皮球，转转呼啦圈，杂技表演多惊险。汽车模仿秀，百变造型多，快来猜猜我是谁？谁的劲爆滴滴舞是警车，谁的钩子甩呀甩，大吊车？谁的翅膀飞呀飞，救护车，谁的水枪转转洒水车？表演了这么久，树懒先生怎么一点反应也没有？别着急，我们再来试试。神奇魔术师，我的本领高，变呀变呀多奇妙。调皮的小丑，我也有绝招，做个鬼脸逗你笑。跳跳出租车，空中荡秋千，摇啊摇啊飞得高，用力弹一弹，跳过大火圈。我的表演最精彩，音乐音乐请继续。跳舞跳舞不要停，嘿嘿嘿嘿，掌声掌声响起来。多么快乐的夜我好累呀！树懒先生怎么还是不笑啊？我们真是太失败了。哈哈哈哈哈！快看快看，树懒先生笑了，他笑了。树懒先生，到底是哪个节目把你逗笑了？汽车模仿秀，还是空中荡秋千呀？我喜欢大变活人。大变活人？那不是第一个节目吗？哦，我知道了。其实树懒先生不是不喜欢我们的表演，他只是反应太慢了。啊，这也太慢了吧！哈哈哈！海怪的歌声。一艘小船在大海中航行，突然，海浪中出现了一只海怪。哦，我的天哪！海怪发出了可怕的声音。够了够了，这个故事太吓人了，我可不想再听下去。怎么回事？
这是什么声音？我明明把广播关掉了。难道是海怪？救命啊！贝乐湖，开心湖。是老船长，你遇到什么麻烦了吗？哎呦，我遇到了海怪，请你们快来救我！海怪？世界上竟然有海怪！老船长，快告诉我你的位置。我在船上。那船在哪里？船在海上。周围有什么特别的东西？周围有很多水。这样根本没法确定老船长的位置。我们还是让雷克警长去找一找吧。警车雷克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。今天的惊喜道具是冲浪滑板。哈哈！时空跑道开启。超级汽车出动！老船长，我来了！老船长，你在吗？嘘，别出声，海怪就在这附近。海怪？天，他来了！海怪来了！呜呜，声音呜呜，掀起大大浪花，哗啦哗啦啦啦，越来越近，好可怕！怎么不见了？别怕，让我去看看。海怪在哪？打开车灯照照，海里游来游去，原来是大鲸鱼。这不是海怪，船动不了了。海怪来了，爪子力气很大，小船被他抓住，嘿呦我划不动，慢慢下车好可怕，哎呀我逃不掉了。海怪在哪？游到海里找找，船底飘来飘去，原来是大水草。没有大海怪，是水草缠住了小船。哦，小船又能动了。海怪来了，脑袋又圆又大，两只尖尖的角，听啊它在咆哮。天哪，不要靠近它！海怪在哪？穿过迷雾悄悄，阳光沙滩大树，原来是座小岛。看吧，这里真的没有海怪。原来一切都是我自己幻想出来的。可这个奇怪的声音是怎么回事？好像是从那边传来的。现在真相大白了。原来那个可怕的声音是人鱼公主在唱歌呀！星际公交车，看，这就是我们要找的植物标本。
了，快把它装起来。让开，快让开！快停下！不能停，我们要去探索宇宙啦！抓紧，我们要飞起来了！哇！哎呀！你们这是在干什么？淘淘说要带我们去太空。没错，不过，嘿嘿，好像失败了。什么？你们想坐这个纸盒去太空？这怎么可能嘛？真是太可惜了。我听说太空里有五颜六色的云朵，还有会发光的星球。好想亲眼看看呀！这有什么难的？去太空的愿望，让我来帮你们实现。哇！呼叫超级汽车，公交车巴斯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，超级汽车变身。今天的惊喜道具是太空飞行器。时空跑道开启。超级汽车出动！欢迎乘坐本次星际公交，大家请坐好，我们出发了！耶！神秘浩瀚的宇宙，我们去遨游，穿过彩色的星球，沿着银河走呀走。太空里的奥秘多，一起去探索。我们充满好奇心 ，Go Go Go， 向前进！前方即将到达第一站，哇！蓝色星球在发光，好像美丽的水晶。红色星球在发光，好像火球在燃烧。绿色星球在发芽，藤蔓绕呀绕。粉色星球在开花，香味飘呀飘。快看，那里好漂亮！云朵好像棉花糖，五颜六色真漂亮。彗星拖着长尾巴，跨过美丽的太空。滴哩滴哩哗啦啦，外星人他是你好。太空真热闹，宇宙探险好奇妙。这次的太空之旅可真有趣呀！谢谢你们。不客气，下次想去哪里旅行就来找我吧。我想去原始森林看恐龙，我想去沙漠，我想去海底。这么多地方啊！天外来客，警报！警报！飞船能源不足。调整飞行航线，现在就去最近的星球寻找能源。收到，即将前往目标星球。那是什么？什么东西啊？他是谁呀？没见过。他要干什么？寻找能源，一个角落都不能放过。指令收到，
寻找能源，寻找能源，寻找能源。报告，未找到能源，未找到能源。继续找。住手！你们到底是谁？不许再破坏城市了！把能源交出来！什么能源？雷克警长，你知道他在说什么吗？我也不知道，不过我们必须马上阻止他。这里没有你要的东西，快点离开！检测到危险，进入战斗模式。高迪，小心！雷克警长，城市里出现了一群外星机器人，危险等级非常高。我和高迪已经遇到他们了。不好，你们必须尽快升级。警车雷克，消防车高迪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！超级汽车变身！今天的惊喜道具是极速飞行器。超级汽车出动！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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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现在行动 ！Go go go go！ 准备战斗！超级汽车，加油！外星人来到地球上，噼里啪啦，噼里啪啦，搞破坏，城市变得乱糟糟，快让他们停下来，停下来！住手！先救人！吓死我了！启动飞行器，继续追击！外星人攻击，咻咻咻，甩车尾飞起来，全躲开！超级汽车冲冲冲，前进！顺利扳机不退缩。 我先去救火。高迪，交给你了。谢谢你，高迪。不客气，我还有任务，先走了。外星人逃跑，飞飞飞，绕来绕去，上上下下追追追，打打水泡，砰砰砰，击中了！张开大网就是现在。 还有他 ，Go Go Go Go， 继续战斗 ，Go Go Go Go， 别想逃走，超级汽车，哟！说，你们是谁？为什么要搞破坏？我们来自机甲星，想在这里寻找飞船能源，返回我们的星球。如果你们需要帮助，应该早点告诉我们。 而不是用这种方式。对不起，我知道错了，可现在已经来不及了。为什么？警报！飞船能源用尽，即将坠毁。不好！冰企鹅大作战！酷！耶！嘿嘿。 嘿嘿，怎么样，老板？你觉得哪个轮胎更适合帅气的我？全都很适合，您就是这条街最帅的车。真的吗？那我全都买了。嘿，雷克警长，你选好要买哪个轮胎了吗？我再看看。哇，我要买这个。
雷克警长，你怎么穿了防滑轮胎？因为它很酷啊。但现在是夏天，地上有没有冰？用不着。为什么会有冰啊？你看那边。氦气弹发射！这个声音是麦特博士。嘿嘿，没错，就是我。看招！我要把小镇全都动起来！快呼叫指挥中心！你们出什么事了吗？麦特博士发明的企鹅车正在冰冻小镇。要赶紧阻止他！超级汽车，请准备。任务收到。超级汽车变身，超雷达警车雷克，过界赛车旋风，土地挖掘机富宝，超级汽车出动。企鹅地上滑呀，尖尖嘴巴喷雪花，冻住喷泉，冻住花园，全部冻住，哎呀呀！准备救援，快快快，大冰块撞不开。举起铲子敲啊敲，冰块敲碎了。谢谢你。不客气，我要去救其他人了。那我们继续追。赛车向前追呀，左面右面来包围，脚下一滑，转呀转呀，一举两全，晕。警车全力冲冲冲，瞄准目标再发射，一座冰墙变出来，糟糕挡住了。又没抓到，我们换个办法。企鹅肚子大呀，摇摇晃晃慢动呀，赛车跑得快呀，加速追上啦啦啦！警车准备好，发射大网困住你。挖掘机呀哐哐哐，冰墙倒下了。企鹅打喷嚏，困住了。气死我了！下次你们就没这么走运了。哼，可恶的麦特博士，总有一天我们一定会抓到你。哼！哇，我突然觉得你的轮胎真的很酷。哈哈哈，那当然。